可是让球归让球，我们把话说回来，如果李芙蓉不让，他就一定能赢庄则栋吗？那不一定。你别忘了，庄则栋还连续获得三届全国锦标赛男单冠军，那可是货真价实没人让的。也就是说，我们今天呢，基本可以把这个问题呢得出一个结论，就是确实李芙蓉即使他不让，他也不见得能赢庄则栋。我想这个结论呢，恐怕咱们电视机前可能会有了解当年那段历史的乒乓球的元老，或者当年的历史见证人，或者后来能够得到扎实证据的新闻媒体人。我想这个结论应该是一个相对比较中庸、大家都认可的结论。那我们现在也知道，你像这王浩，2004年他是输给金泽洙了，2008年输给马林，2012年输给张继科。如果按照以前让球的论调的话，王浩劳苦功高，早该给他一届奥运冠军了，在队友内部。但是我们也看到，王浩连续三次奥运会亚军，成为一个悲情英雄。这说明我们现在这时代进步了，队友之间的较量已经不受其他意图的左右了。那是1971年4月份的时候呢，中国乒乓球队到日本名古屋参加世乒赛，当时在驻地发车的时候，中国队这边有一个大巴车往场馆走，结果美国乒乓球队有一个青年运动员叫科恩，哎呀，这披散着头发，一看美国新潮的青年，走错了，上了咱们的车了。那是中美关系紧张到什么程度？咱们大家不难想象，冷战时期啊，咱们一直打倒美帝国主义喊了那么多年，突然间一个美国人上车了，又是在文化大革命期间，得多敏感呢。他一上来以后，他一看都是中国人，他这么一回头的时候，他背后那个右外随，那我们的车子里的人大家都看见了。但是庄则栋啊，我们现在也很难揣测他当时出于什么样心理，居然走上前去，奔着美国人去了。我当时一看呢，谁都不理他。我当时想的，这不好吧？不是，这个总理说了，友谊第一，比赛第二。所以这时候我就想，别人不过去，我得过去。这两边队友说：“哎，别理他，别理他，容易出事儿。”庄则栋没管的事儿，友好的跟科恩握手，而且从包里拿出一个杭州织锦作为礼物送给科恩。你想到了这个场馆，从车上一下来，日本记者一看中国车下了个美国人，这得多大个新闻，在那时候噼里啪啦一通照相，第二天上了各大版头条，很多国家把它解读成中国和美国，哎，可能关系要解冻。就是庄则栋这个举动也得到了科恩热烈的回报，第二天就送给他一个有美国乒协徽章的那么一个乒乓球 T 恤衫。问题是我不和他往来，他和我往来啊，在美国运动服上有挂上一个美国乒协的纪念章，就送给我。又过一天，美国副领队叫哈里森来中国驻地就请求接见，他就提出来说：“你看，这些天我们中美两国运动员啊来往的气氛非常的友好。我呢，就向咱们中国乒协提出一个大胆的设想：你们世乒赛以后邀请了我们美国北部的加拿大访问中国，也邀请了我们美国南部的墨西哥访问中国，是不是考虑邀请我们美国访问中国？”然后接下来，美国代表团一看好事儿，马上再次提出申请，美国乒乓球代表团要访华。因为这个时候我们看有特殊的历史背景，冷战到这个时候呢，在69年前后美国结束了越战，